来这个清明四天的连假，大家到南就北，透来透去，一挂观光景点嘛是人客人。结果连假了后的第一天，有医事镜头到病院去采检的民众，高达1800多人。即卖各研究单位甲科技公司，拢积极咧开发着快筛的试剂，讲上紧12分钟就会当完成检测。咖啡滴入去混合剂，混合过了后，搁在抽内面的液体，滴在检测片顶面，刷来放入去一个面镜，比 A4 纸较细机器。只要12分，就算是无症状的患者，身上是不是有2019新型冠状病毒，答案马上出来。是我们是利用抗原去测抗体，对，然后可以有量化指标。那反应上面，因为我们是利用磁场跟纳米磁性粒子的反应，所以它会加快，跟一般就是我们传统实验室用的技术其实是不一样的。新冠病毒侵蚀全球，如何快速筛检，正是全球努力研发的项目之一。台湾科技公司跟丹麦跨国合作，和筛检的速度大大增加，准确率是高达90%。小小体积嘛，预防病症占上大优势。国务院嘛，跟国防医院共同合作，利用过去抗 SARS 病毒抗体为基础，挑选会当辨识新型冠状病毒抗体，导致快筛试剂研发，规个检验的过程15分钟内就会当完成。它就会借由虹吸的这个现象呢，就往这边移动。移动的时候呢，这边会有这个抗体在这地方。发现呢是新冠这个病毒的蛋白就会被这个抗体抓住，它就会呢产生了这个所谓的阳性的反应。利用过去经验成功研发，嘛积极征求试剂研发甲制作经验的厂商，赶紧投入第一线防疫工作。